我都允许摸了我身上的任何部分，那都是侵犯了我的身体权。去年在玉林东路社区，我们是做了一个性教育的夜校，参加的人有父母，还有照看孙女的奶奶。他会把我们讲的东西在洗澡的时候说给小孙女，甚至还有3岁半的孩子在家长的陪护下过来。2019年我发起的童年秘密档案馆这个项目，一开始它只是一个在美术馆里边的一个专题的策展，1280多份有效档案里边其实有很多跟性教育缺失、性防范意识不够而导致的一些童年的创伤。一个20多岁的一个女性说她打算去自杀，从小被她亲生父亲性侵，我个人受到了巨大的一个冲击。这个不是孤案，它是一个家校社会全方面一个性教育的缺失。去年的夏天，我们就申请到了性教育的一个专题，和高校华西医院也有联动，性教育有关的艺术展览、圆桌讨论、性教育的一个夜校、动画的放映会，它是层层叠进的。我小的时候就经历过性侵犯，我做这件事是我自救的一个过程。性教育我们很难在一个严肃的台面上来聊它，但是游戏一定是个很好的契合口。性教育一定要讲科学和适龄，6到9，他们还有很多童心，做一个性教育的戏剧。9到12岁，小朋友就有很多独立认知了，然后我们就围绕这些独立认知开发了一条性别教育的桌游，打破一些刻板认知。12到14岁，初中生不跟爸妈交流了，我们就动用了他的哥哥和姐姐，就做朋辈小组。更低龄的儿童性教育，我觉得是尤为紧迫的，他更难以去讲述自己遭受了什么。私下没人的时候，有人在摸我身上，他还摸我。我们那个戏剧演出里就有一个身体红绿灯的概念，绿灯还握握手，然后还有法国的贴脸礼，摸我头是有一种不开心冒犯，那这是我的黄灯，你的乳房和你的生殖器官这一块都是不可以被触碰，它是红灯。如果有一天他受到了侵犯，他会讲，哎，我今天红灯了，很坚决的对他说不可以。很好。性教育的推广过程中，一定是男女课程，讲我们身体发育的过程和个体的差别在哪。我们在聊月经的那一天，是一个女孩她写的一段话：月经像一个突然喷发的火山，让我措手不及。然后那个男生就来参加，他说遗精就像是一个拧不紧的水龙头。我那一刻突然同情了男生，其实大家面临的是一样的困扰，一样的无助和一样的恐惧。在城市推动性教育相对容易，在乡村在大山里会更加艰难。我们的档案里也有收录到乡村的性侵案例，需要城乡联合一起行动，要有更多应急措施和法规。我们普及性教育，就是希望孩子们面对威胁时能够勇敢地说不，勇敢地求助。这边呢，就是我们可以让来访的人去写下他们的童年的秘密档案，一个非常安全的私密的这样一个小房间，曾经或现在正在面临比如说性侵或者是暴力类的问题，他就可以通过我们这个单子去找到有效的求助电话。有一次我发现那张纸上是有泪痕的，所以我们在这里有放了一小罐甜甜的糖果，也许他就会感觉好一点。在社区里边推动性教育需要的是一个行动网络，需要艺术家、社会工作者、高校老师，需要心理学者，需要司法工作者，需要社区两委。这个地方其实它也成为一个行动网络的一个研究的小的工作站。我想在我的余生用尽我的可能，把童年秘密这个项目能够持续的做下去，有这样一个树洞，能够去有求助的途径，能够有更多的机会接触到性教育，能够感觉到不孤独。